在我还不知道这件事情之前，过年了，加油，这样嘛，这是不是人之常情？对于他个人，我相信他一定会饱受折磨，未来就是他自己要去面对的各种。我跟你讲，这件事情真的是也很有趣。他跟之前那个案子的小姐和解放了那一天是过年前，那个时候的状态是他们和解，所以呢我觉得说 OK 好，你这个案子到了一个阶段，站在一个朋友的立场，就是要过年了，他有家有小，他不家有，所以那个是在过年前，那边没有人管。直到那个新闻出来的时候，突然间全部回去，然后就骂说：“你怎么帮他加油？我根本还不知道这件事。”所以，因为我背后还有剧团，我就把他拉掉了。那我觉得，但是我觉得我没有必要解释嘛。你懂我意思吗？因为我都还不知道这件事，我是看到，我怎么被骂，你知道吗？我才上去，哦，原来还有后面的事情出来。他前面是因为过年了，而且是前面的事情，那已经是三四个月前的事情了。所以我就干脆大家都不要吵，因为我也只是看新闻，我根本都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。这是不是人之常情？在我还不知道这件事情之前。过年了，加油，这样嘛，我觉得就是犯错该受，不知道怎么处理，那个是我们看得到的。那对于他个人，我相信他一定会饱受折磨，那就是未来就是他自己要去面对的各种，就这样。对啊，我们都不能说什么呀。没什么好讲的，因为这个现在已经都马上他又要再开庭了，我们又不是当事人。我觉得我所知道以及我在法律上面我能讲的事情我都已经讲了，就这样了。所以我就这样嘛，那他要怎么样呢？是他的自由。对啊，因为我并没有造谣，我只能这么说，哎，就这样。